豆腐鱼学名龙头鱼，嘴大牙多，脸长得有点丑，但胜在身材匀称，全身无鳞，通体雪白，所以在宁海还有东海小白龙的美誉。当地人喜欢将它们切掉头部和背鳍，除去内脏，裹上面糊入锅煎炸，有着类似炸鲜奶的口感，嫩滑如汁。